朋友们，本期的节目是这几天我一直想做的，今天我要花点时间好好和大家说一说，那就是盘点现在世界上存在的好几种第六代战斗机。在说这个话题之前呢，先看一看中国和美国的第六代战斗机啊，有一个小短片我整理出来的，你们看一看。中国的第六代战斗机已经在试飞了，而且我推算，在2030年之前一定会服役。有些人甚至非常乐观的认为，可能在2027年就会加入部队，小批量服役。这个时间点，我认为没有问题。中国效率还是非常高的，美国的飞机呢还没有在试飞阶段，还停留在PPT 阶段，但是我认为美国呢应该还是具备一定的能力，所以说这两个国家呢比较靠谱，我先放在这儿。接下来咱们先盘点一下其他一些国家和地区的第六代战斗机，然后呢咱们再说点硬核的知识来判断一下啊。首先呢，在中国公布第六代战斗机之后，世界其他国家和地区深受刺激。首先就是英国、意大利，他们呢也推出了自己的第六代战斗机。一个国家搞不定，他们需要联合进行研究。就像之前欧洲他们搞了一个台风战斗机，本身法国是也加入这样的项目，但是在对战斗机的定型上，各个方面闹得不可开交。法国人认为战斗机还是要稍微的大一点，但是英国、意大利、德国呢认为轻一点，所以后来法国退出了，自己搞了一个阵风战斗机出来。这次英国、意大利再次搞了一个，而且效果图呢也出来了。朋友们，这个飞机看起来比较漂亮，所以印度一看到啊，这个好看，这个战斗力肯定强，
所以印度也想加入这样的一个第6代战斗机的项目。印度说：“我出钱，西方的大爷们让我加入吧。”朋友们，按照我的推算，西方国家肯定会允许印度加入。先掏钱，我们先用你印度的钱来进行研究。但是呢，如果印度说我要技术，人家会说你滚蛋，你的恒河水里都是技术，自己去喝吧。当时俄罗斯是如何对待印度的，将来欧洲这些国家也会这样对待印度，没有问题。然后呢，我们得说法国。法国看到英国、意大利也有了自己的6代机项目，自己怎么能落后呢？之前就是用阵风来对抗人家的台风啊。所以说他也推出了自己的第6代战斗机，而且还有了一张图片流传出来。有呢记者就此采访了法国的将军，法国的将军是这样说的：所谓的6代机只是一个幻想，并不存在，或者说它只存在于纸面之上，所以他不承认中国有6代机。这个采访呢，其实是在中国第6代战斗机曝光之前。法国将军呢看不上中国，不知道他们的飞机被中国揍下来之后，他有没有进行反思。但法国呢，作为一个特别有个性的国家，也得推出自己的第6代战斗机呀，不然的话，如何维持高卢雄鸡的骄傲呢？但是呢，这个飞机在我看来就是一个笑话。为什么呢？等一会儿咱们把第6代战斗机的标准给大家来说明一下，你们就明白了。除此之外，还有一个重量的国家叫做俄罗斯。俄罗斯呢，看到你们都推出了第6代战斗机，虽然我的第5代战斗机是一个水货，但是我也要搞第6代战斗机，也传出来一个图。但是呢，俄罗斯连 PPT 阶段都没有进入，它只在一个空想阶段。俄罗斯现在都没有能力开发真正意义上的第5代战斗机，它是没能力开发6代机的。但是俄罗斯帝国的荣耀让他们必须起码得传出一张图片出来。然后呢，就是宇宙第一大地区中国台湾省也传出了自己的6代机项目。它这个呢和其他人都不一样，它是以一个动物为蓝本开发的，还带有嘴炮，所以将来估计会非常厉害，我们都非常害怕。当然了，即便台湾开发不成功，人家可以开发9代机啊。你比如说台湾现在有3代机啊，3个3代机加在一起不就9代机了吗？比中国大陆还要强，我们害怕。朋友们，这就是现在传出来的有第6代战斗机的国家和地区。所以接下来呢，咱们要来说点真正严肃的事情。全世界现在对第6代战斗机的标准呢，并没有统一，因为在之前对战斗机的定义当中，大家主要看的是美国和苏联，苏联已经完蛋了，后来大家看美国，但是美国现在没有第6代战斗机，所以美国就没有标准。中国大陆有，但中国大陆呢比较低调，所以也没有对外说。但综合一般国家的共有观点，第6代战斗机具备以下6个最核心的特征。大家可以看一看上述这些国家和地区谁符合。第一个，应有更加强大的信息化作战的能力，也就是说，它不仅可以接收很多地面雷达、卫星甚至预警机的信号进行处理，也具备电子战的能力。像这次印巴空战就完全体现出来了中国战斗机强大的信息化作战的能力。第二个，要具备更加强大的隐身能力。我给大家说一个故事那就是无论是中国的战斗机还是美国的战斗机，
它只是在特定的雷达波段隐身，在其他雷达波段它并不隐身，知道吧？所以说有些时候你用米波雷达是可以发现隐身战斗机的，但是第6代战斗机呢将会在全雷达波段隐身，你常用的雷达波全部对它探测无效，甚至说可能你探测到的时候人家的导弹都快击中你了，这是非常强大的。全世界似乎只有一个国家有这个技术，你们懂的。还有就是有更加强大的超视距攻击的能力。你像全世界范围之内真正能够实现超视距攻击的大概也只有中国和美国。中国的导弹可以打现在200公里以上，美国只能打最多180公里。中国正在开发当中的导弹能打到300甚至400公里以上，西方没有类似导弹，我们是全球第1名。所以说这就会带来什么样的结果，就是你的雷达都没有探测到我，我的导弹都已经探测到你，可以发射攻击了。你的雷达某种程度都还没有响，结果导弹马上就击中你了，完全不在一个层面。第4个特点，那就是具备人工智能，搭载人工智能，它有些时候可以辅助飞行员做出决策，甚至在关键时刻可以自主做出决策。比如说，如果在某些特定的条件之下，飞行员受伤了，无法操纵飞机，甚至飞行员晕厥了，也无法操纵飞机，则人工智能可以自主操纵飞机进行空战。这是现在所有的飞机不具备的特点。那么全世界人工智能比较先进的国家有哪些？大家心知肚明。还有第5个，就是可以在有人模式和无人模式之间自由切换。如果这一次任务可能非常危险，我们不想损失飞行员，我们可以用无人模式，我们也可以用有人模式，自由切换。朋友们，这就有利于保护我们最宝贵的财产呢。当然这个也依赖于有强大的人工智能辅助和强大的通信能力，对不对？当然最后一个就是它可以和无人机进行混组编队，也就是说它可以指挥无人机群进行作战。将来它的僚机或许不是有人战斗机，而是大量的无人飞机，比如说一架隐身战斗机可以带着10架、几十架同样隐身的无人机进行作战。那可能前方非常危险，我派无人机过去进行侦察、进行打击，那就无所谓了，对不对？所以说这是以上所说的第6代战斗机的标准。大家发现如果真的要实现这些目标，需要一个国家有什么？首先你得拥有全球卫星定位系统，而且是非常精确可用的，只有中国和美国有。其次呢，你得有非常先进的雷达和导弹，在这一块咱们是全球第1名，甩开美国距离很大。还有你得有先进的无人机技术，咱们又甩开美国很大。还有就是你得有先进的人工智能技术，这一点美国稍微领先中国大概1年的时间。朋友们，所以你把这些条件做一个综合，任何一个国家都具备的时候，发现没有，什么意大利的6代机什么法国的6代机那都是一个笑话。他们最多只能把其中一个特征做到，其他的完全都做不到。什么像做俄罗斯的6代机、印度的6代机他们连参与的资格都没有，他们没有任何一点能够做到。至于台湾地区的6代机是在另外一个维度做到了，那个另当别论，对不对？
所以说，如果把这些所有的技术条件全部作为标准来进行衡量，中国是当之无愧世界第一，甩开美国，我认为起码得5年以上时间，他搞不赢的。而且我认为美国如果倾尽国力，他是能搞出来第6代战斗机的。但是它和中国相比，起码有2个劣势。第一个劣势在于，美国因为产业链比较空洞，所以说它的效率会比较低下。同样生产一架6代机，中国可能需要，比如说10个小时，美国大概得需要50个小时。还有就是美国制造飞机的成本会远远高于中国，我认为起码3倍以上。战争最终打的是一个国家的经济实力，起码它搞出来了，它也赢不了我们。所以说，这就是当今全世界第6代战斗机的景象。大家看完之后心里应该有一个谱了吧？所以我个人对国家一向非常乐观，这种乐观并非是那种阿 Q 心理，像印度人那种心理，而是有实实在在的根据在此，所以没有必要悲观呢。所以要不了多少年就可以看到美国人向中国妥协，现在所有对中国不友好的国家将来可能连下跪的机会都没有，比如菲律宾。